美国蕾丝床垫，奶源真美丽 Carry，你扮什么样的睡眠模式会让你最崩溃呢？不少人有打呼的困扰，甚至还被自己的打呼声给吵醒。除了侧睡、手术，还有美国蕾丝电动调整床来解决困扰。开启体龛模式，头部自动上升至25度，抬高头部上半身及颈部的肌肉放松，改善呼吸，阻塞静耳，减轻打呼声，提高睡眠品质。不再因为做洗漱的